艺术水阁好，古今解说两句啊，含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字。好朋友4月时啊，儿童节到，真侪人拢会注重讲，爱教囡仔教咱的母语，教咱的台湾话。啊，当然啦，就要点互囡仔感觉产生兴趣。有囡仔若感觉趣味，伊就会甲你做伙激头壳。毋则国政今日互相招你来研究几条啊台语，专门咧做互囡仔摇的味菜。头一条咱来讲碰碰软软哪豆干，未煎未煮未得食。寒人甲伊笑命命，热人踢角叫阿娘。4句连哦，介高斗句哦。编这条味菜的人，你等下再听国政啊讲哦。咱先来研究内底2句。内底吼表面讲虽然讲哪豆干碰碰软软，毋过吼未煎未煮你袂使食哦。啊是安怎袂使食？寒人甲热人用途无共，热人这项物件你会甲踢角叫阿娘。毋过寒人你是真需要这项，咱厝邻这项物件，若大人看节目的，这免国政加解说，你已经摇会出来。毋过幼囡仔伊就激头壳，对，你甲想，咱即马吼半暝甲牛角抹伫咧身躯顶，安尼真温暖。热天你就甲摊耳角，啊即马困醒，你拄啊甲幼囡仔教一个生活的规矩，讲着爱甲熬好煮好，互伊碰碰软软哪豆干，正就是啦，咱厝内皮铺面照皮啦。啊，即条味菜啥物人做的？国政要来说明，这正台湾歌谣的作词家刘达雄老师，伊较早咧写台语歌，写有郭金发唱《爱你入骨》，包含讲最后一封信、生命的太阳、流浪天涯、伴伊达、为伊走千里，这个歌拢大迄度。落尾伊去日本发展，到甲讲2005年，伊倒转来台湾，和国政是真有往来。伊毋则咧讲吼，教幼囡仔就是要用即个趣味的台语的味菜，互囡仔产生兴趣。啊，刘达雄老师吼做几落条写互我，佮另外一条原来介趣味，你注意甲听。4句连讲《三国演义》乱草草，春春五鸟摆阵头，关公出将活跳跳，做错立上倒翘翘。这人作词家咧写味菜，拢有讲究，拢有研究。讲春春五鸟，这就咧暗示哦。啊，关公出将，这个出将就是摇出来，活跳跳。即马换做错入上，收入来的时阵倒翘翘。那大人国政免加解说啦，你一想就知啊。就人报地戏哩，毋过幼囡仔你听我报地戏啊摇出来，你甲解说讲，你甲看有影五鸟哦，咱咧人翁仔就是五鸟爱窜出去哦。甲翁仔摇出来的时阵，《三国演义》内底关公摇出来就活跳跳，即马收入来，有影囥伫遐，都已经变变补补啊，毋则讲做倒翘翘。人道偏味菜的人，就是偏了对档啊对档。啊，即款味菜，互咱来甲囡仔互相研究，来研究一个台湾生活的趣味，佮有台湾话艺术的所在，确实有影是下拄下。你讲看有影无？听解文说字，互相摇味菜动头壳，上界深色的所在，正就是伫遮啦。